大家好，今天跟大家聊个特别有趣的话题啊。这两天呢，美国的这个政坛上炸锅了，是吧？特朗普啊扔了个深水炸弹，炸出了很多很多有趣的这个内容啊。那个关键词叫 Autopen。一说这个 Autopen 呢，很多小伙伴听得云里雾里的，把这个事情的前因后果给大家简单的解释一下啊。首先呢，这件事情一开始被提起来呢，大概是在3月13号、3月14号的时候，由美国的那个传统基金会，也就是那个炮制啊，那个Project 2025的那个传统基金会 Heritage Foundation 啊提出来的，说呢由他们自己的这个研究调查出来，认为呢拜登呢在2024年的12月20号以后啊就没有签署过正式的手写的这个文件签名了，叫做 wet signature， 就是拿这个水性笔啊签上去的手写出来的啊，需要晾干的那个签名没有了，全部都是由 Autopen 来签的。这个 Autopen 呢就变成了一个显学是吧？出现在大众面前。但是真正让这个词儿呢一下子发扬光大，让大家都热议的呢是特朗普在3月14号的时候，他在白宫签署文件的时候随口调侃了一句，是吧？你敢相信吗？拜登签的很多文件都是由这个 Autopen 签署的。我当时看到这个片段的时候呢，第一个反应就是，他在吐槽的是不是拜登用的是那种像自动铅笔啊、自动圆珠笔啊、自动水性笔啊那样的东西，是吧？因为大家都知道，然后特朗普签的话，他签那个字儿，是吧？天马行空的、龙飞凤舞的字儿的话，拿的是那种签字笔。狠的那个头很粗的，黑压压一片，是吧？签的呢曲里拐弯的，挺好看的，是吧？那现在呢，他突然之间吐槽拜登呢，是不是说的拜登签字的那个字体啊，比较的细，比较的娟秀，是吧？不是那么的严肃。但是后边呢，随着事情的发酵，特朗普在自己的出搜上面又连篇累牍的发了好几篇关于质疑拜登签署文件法律有效性的东西。这一下子把这个 Autopen 呢推上了风火浪尖啊！一下子大家都好奇到底是什么。我一开始的时候也好奇，后来才知道，这个 Autopen 呢指的不是那个笔，指的是那个签字的程序，是由自动签名代签这个意思啊。什么意思呢？就是美国总统每天事理万机，有很多很多的文件需要签署，有的文件呢需要自己的手签啊，那些重要的文件呢。一些国与国之间的国书啊，需要在历史的这个印记上面，有可能会上这个博物馆的这些文件上面啊，你要拿个笔过来签字，是吧？有的那种历史性的综合文件，有可能一个签名的话，他要换好多支笔，是吧？之前的时候，我记得有一次是谁在那签字的时候，签一个字母换一个笔，签一个字母换一个笔，签完了以后，是吧？所有的这些笔的话，都分发出去给那些当留作纪念品，然后这是重要的这种签名。但那种不是特别重要的呢，或者呢？就是认为不是那么重要的，实际上效益还是蛮重要的，但是在大家的普遍认知中，它就是一个流水线的工作，或者说呢是批量的签名工作之一，就由这个 Autopen 来代签，是吧？这个 Autopen 的话，就相当于是总统授权了，这些文件可以签了，他就不用自己去签，他只要授权别人用他这个自动签名机一签就可以了，是吧？这个事情呢，一下子就让拜登的签名的合法性受到了质疑。特朗普就说：“那拜登，你看了，他已经老的，已经是吧？经常的颠三倒四的，不知道自己是谁了。之前的时候他一直在调侃嘛，拜登的这个精神状态不好，老年痴呆。包括呢，因为特朗普在跟拜登这次竞选的时候，拜登出现了临阵换将的这个事儿，是吧？临时让贺锦丽担起来了个重任，拜登隐居幕后了。当时的时候就是说怀疑拜登的这个精力不济，没办法应对特朗普。”那特朗普得到这个机会了以后，那不是你们自己说的拜登精力不济了？那是不是拜登在他宣布他要把整个的这个总统竞选的这个后半程交给哈里斯来承接以后，所有的这些签名都是值得怀疑的了？然后呢，由美国的这个传统基金会 Heritage Foundation 就出了个调查报告，就说经过他们的研究调查，认为呢两个说法啊。第一个说法呢是2024年12月20号以后所有的拜登的签名全部都是 Autopen 签的，这是一个说法。另外一个说法呢是说，在这个拜登宣布了自己退选由贺锦丽来担任他后续的这个跟特朗普竞选总统，从那一次之后，
公开的所有的文件全部都是由 Autopen 来签的啊，全部都是由这个自动的这个签名来签的。反正不管这两种说法哪一种啊，但是总的来说的话，就是说拜登的话，他自己实际上的话，并没有真正的用他自己的总统的意志去授权这些文件获得法律的效益，反而是有一些这个华盛顿的官僚借着拜登的这个名头，在打着拜登的名头行使总统的职权，但是这个职权并不是在总统的意志之下他想要实行的就是要趁人之危趁着拜登老年痴呆老糊涂了，在这里边让拜登稀里糊涂的签很多乱七八糟的文件。这个铺垫其实特朗普早就在做了，对吧？在竞选的时候，特朗普就在说，跟这个哈里斯竞选的时候演讲的时候就在说，拜登签的很多东西的话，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是吧？他还专门发了几次的推说明拜登的这个老年痴呆的状态，让人担忧。那现在呢，这草蛇灰线，终于可以把前面埋的这些伏笔回收了。前面就已经质疑了，拜登是不是已经不能理事了？是不是有人借着拜登的这个名头，在这里私下里边私相授受，把这个总统的权柄拿来玩弄，这股掌之间。现在终于从这个 Autopen 的这个事件看出来了，拜登确确实实被抓住了一个小小的破绽。他很多的做法呢，他不是按照正常的，你正常该签名签名嘛，对不对？你为什么不自己签呢？为什么要交给自动程序呢？如果说100个签名里面有那么10个、20个，哪怕多一点50个，那也都可以理解。但是你从一个时间节点以后，所有的签名全部都是由自动签的，是不是意味着拜登在后边的很多的这个签名这个事情，实际上是没概念的，他自己是被蒙在鼓里的，对吧？既然你们选的是拜登当总统，拜登在行使总统的权利的时候，他并不知道自己签署了什么文件，那这个文件的法律效益是不是应该得到质疑了，对吧？这个问题发展到这一步，实际上就跟当年明朝的时候那个大义理之争是一回事儿。你说大义理争了个啥呢？争了半天就是谁说了算嘛，对不对？我爹是我爹我叔是我叔，还是说呢，我爹是我叔，我叔是我爹，对吧？到底是谁说了算？你们这些群臣都说，那我叔才是我爹，我爹是我叔，那我肯定不能听你们的。认爹这个问题上都听了你们的，被你们在这里边是吧，各种的礼仪之词强加在我身上的话，那后边的话所有的事儿你们是不是都可以挑刺儿？最后的结果的话就是我当个傀儡皇帝，然后你们这些群臣里边在这里边舞权弄章的，是吧？这个东西的话，这万万不可开这个先河。那怎么样杀这个风头呢？怎么样把这个扭转过来呢？那就要找点事儿做，给你们好好的上眼药，给你们点一点，是吧？围绕这个斗争的这个方向。而这个时间节点呢，又恰恰是特朗普3月15号去到司法部，在这个潘邦尼的陪同之下，那看了在司法部上高悬的自己的那个照片，那信心爆棚。最近一段时间呢，特朗普在国会呢大获全胜民主党这块呢溃不成军。在这样的一片形势大好的情况下，特朗普正要把过去这几年受的恶气把它出来，要找个由头来收拾民主党人，要找个由头来对过去自己身上的经历进行一个重新的清剿。本来要找这些人的麻烦，看到的就是拜登签署的那一个个赦免的这些法令在前面当盾牌，那质疑你这个盾牌的有效性，这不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靶子吗？对吧？那有了这个靶子的话，那剩下的事儿，接下来的事情就围绕着这个事情做文章就完了嘛。就好像当年的时候，围绕着特朗普贪污，围绕着特朗普丑闻，围绕着特朗普封口费，是吧？开始各种的吓人下诏狱，是吧？开始严刑峻法的逼供，甚至呢各种的这种司法的这种围剿，类似的手段，特朗普过去4年经历过现在终于找了个由头，可以牵连到自己想牵连的目标，可以好好收拾自己想收拾的目标，然后让他们陷入司法乱战。只要他们进入了司法乱战，本身就是一盘散沙的民主党会变得更加的一盘散沙。为啥呢？这个不是主义之争，不是说我们共和党如何要保守，你们民主党如何要自由，是吧？不是这种主义之争。这种主义之争因为旗帜够大，往往呢打击面够大，很有可能通过这种各种的打击追索会把你的敌人凝聚在一起，然后让他们有了一个统一的这个对抗的目标，反抗的目标，这反而不美。相反呢，对于这种只是针对个人的，只是针对事件的，只是针对老年痴呆的，只是针对滥权的，那都是个案是个案，是吧？就事论事的。
那这样的这个追索的话，他们不会形成这种打击一片的效果。只要不是打击一片，他们不能够合纵连横的绑在一起，那他受到的抵抗就是非常非常有限的。而这种抵抗，这种分而化之的这种处理方法的话，又非常的利于特朗普在这里边好好的把民主党的这些反对的意见呢，一个山头一个山头的剿灭。所以这是一个很高明的内斗的手段。你看到这些内斗的手段，回过头来还是那句话，是吧？都说特朗普是吧，都在这瞎玩，所有的政策都是拍脑门。但是你看看这个精妙的，从质疑这个签名的合法性开始，整个的这个质疑的这个脉络，你就知道了。特朗普很多的这个说法，它背后的这些逻辑啊，它不是说是一时心血来潮的。你看起来很多时候说了一句，冷不丁的冒一句，都是为后边做伏笔的。这伏笔能不能用上不知道，但是等他用上的时候，那这个杀招就形成了。这个杀招形成了以后，对他反对派的打击就很厉害。所以整个的这是一个动态的评判美国政坛上发生事情的一个动态的一个过程。而且这个过程正在说明的是啥？我之前的节目反复的提醒，是吧？现在的美国陷入了对错之争，陷入了自己人和别人，不是自己人就是敌人的这样对错之争。这种对错之争说的难听一点，是吧？就是在民粹主义的浪潮裹挟之下的向个人的效忠和个人的崇拜，对吧？有的话再往后边说的话就过线了，所以我就不说了。但是这种情况之下，在这样的思潮之下，其实呢是不问对错，只看立场的。在这种不问对错，只看立场的潮流裹挟之下，在这个潮头的弄潮儿给你炮制出来了几个重点打击的方向，这就是接下来斗争的主要方向。这个斗争的主要方向围绕的是用司法的武器在攻击某些特定的人群。这个事儿的话，实际上是两派的传统的那部分沉在水底下的力量乐见其成的啊。你说再往深讲能不能讲呢？就不好讲了，对吧？再往深讲的话，可能的话就很多的信息，很多的东西的话我们就看不到了。但是这样的一个指示实际上是在说什么？实际上是在说特朗普正在内部的洗牌。这个跟他竞选的时候表现出来的，以及竞选了以后胜选了以后，他的那些政策颁布出来的方向是一致的，都是在把现有的美国资源进行一个重新的规整，重新的分配啊。把这个问题这么理解，你就能看得更加的清楚了。这个话呢，咱们就说到这头就了了啊。咱们话分两头啊，说另外一头。那么前面说了呢，这个事情啊，在美国政坛上的影响。另外一个呢，就是特朗普质疑这个事儿啊，到底站不站得住脚啊？这个问题其实 CNN 的记者也提出来了。CNN 记者说什么呢？他说，实际上呢，Autopen 这个东西啊，并不是拜登一拍脑袋他发明的。Autopen 是什么时候传下来的？是二战的时候啊，这个小罗斯福是吧？小罗斯福大家都知道是吧？是受了这个小儿麻痹的影响，他是个残疾，对吧？很多时候呢，他写字不方便的，所以特别是在他晚年的时候，因为他是死在任上的嘛，他最后那一段弥留之际，实际上很多事情的话都是由他的夫人跟他的副总统在帮他处理了。那这个时候就要用到这个 Autopen， 这个传统是那个时候传下来的。而且自小罗斯福后边的每届总统他都用过 Autopen， 包括特朗普第一个任期都用过 Autopen， 是吧？那每一届的总统都用过。那按理来说的话，那这个自动签名它就是有法律效益的。既然说自动的签名跟自己手写上去的那个 wet signature 就是签字，就是这种新鲜的这种签名，既然都是同样具有法律效益的，你就不应该厚此薄彼的去质疑，这个 Autopen 是不是违反了那个总统的意志啊？你这样这个无端的质疑的话，你今天可以开这个先河质疑这个自动签名的合法性，那未来你卸任了以后，你的下一任出来回过头来质疑你呢？那你可以质疑，拜登老糊涂了，是吧？签这个字的时候言不由衷，甚至呢他已经不能理事了，签这个字是别人代签的，他自己可能对这个事情的真实的情况一无所知，是吧？受到蒙蔽了。那别人能不能说你是处于一种狂热的状态，你的思维就不正常了？你本身的话就是在这种宣扬这种仇恨，在这种狂热状态下签的这一系列法令本身的话就是有这个仇恨的，有这种激进的过程的有这种激进的成分在里边的，不能够作为一个理智的总统应该签署的东西，对吧？
你只要把这个潘多拉的魔盒一打开，什么时候什么文件，你难道都要录一个录像，严正的声明这以下的这个签名是我熟读了这个文件的内容以后形成的我自己的看法，我认为这个文件应该生效，所以我签名嘛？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配了这段的声明，那它才能够成为有效的法律文件的话，那前面签的那些东西怎么说呢？对吧？你美国的这些制度的话是建立在前人慢慢积累下来的这些规则上面的，那你不是一下子把前面的规则全部推翻了吗？对吧？这个事情的话是破坏整个的游戏默契的。既然你现在破坏了这个默契，那未来的话，如果这个事儿真的推翻了，那未来的话，那你的那个命令等着你卸任了以后，会不会被后来人推翻呢？这是 CNN 的记者的一个疑虑嘛？这个疑虑提得很好啊，对吧？这对于特朗普来说的话是个挑战的，而且呢，特朗普真的把这个事情做到这么绝，或者说把这个由头挑起来，真的是难为拜登吗？也未见得。像在我看来的话，现在这个时间节点上，拜登还喘着气儿呢，他还没死呢，对不对？你真的遇到了这种问题，要质疑这个签名到底有没有效，是不是拜登的意志？拜登到底对这个签名有没有概念？他签的那些东西到底有没有印象？问问他本人嘛，对吧？那是不是最终解释权归拜登所有嘛？那这件事情是不是又是另一个层面的 old helps old 嘞？对吧？老人帮老人嘛。特朗普啊，前面拜登帮着特朗普是吧？这个政权交接的时候给他做了几个球，现在拜登呢现在特朗普呢投桃报李是吧？你民主党自己内部呢正是一团散沙的时候，那帮助你们好好的凝结在拜登周围，我就给你们施点力，给你们加点料是吧？把你们往拜登身边推。你们想求得自保，就赶紧去求拜登，求拜登是吧？对外公布一下，其实这个签名我知道。那天的话，我可能手脚不方便啊，或者说我手受伤了不方便签，但是呢，这个赦免的这事儿呢是我知情的，是我同意赦免的。他只要对外发布一个这个东西，这个文件的法律效益就没有什么好质疑的。因为特朗普现在质疑的是什么？质疑的是有人在偷盗拜登的总统权力，在拜登不知情的情况下，借拜登的名义签这些赦免的文件。拜登只要自己出来声明，这个情况我知道，这就是我授权的，当时我就是美国总统，我就授权了这个对于这件事情的质疑的基础就不存在了。没有这个质疑的基础的话，那后边呢有一系列的这个法律的这些纠纷，一系列的这种猎巫行动的话，它就烟消云散了。当然了，这个说的烟消云散叫法理上来说是这样的，但是有心人既然能够在这里给你炒这个事情来，叫做平地起惊雷，是吧？就代表着大家呢其实缺的只是一个由头，对吧？他完全不缺乏借着这个由头炒作的热情。那你把这个山头扑灭了，把这个火头扑灭了，他可以再去造其他的火头，再去造其他的疑点啊。阴谋论永远不缺乏市场，是吧？阴谋论也永远不缺乏料。到时候的话，生生的给你造其他的料，让你陷入了其他的这个舆论的浪潮，也是有可能的。所以呢，拜登现在到底要不要露面来声明这些文件就是他签的，或者他在他知情的情况下签的，就是借用了这样的一个 auto pen 签的字儿，还是说呢要保持沉默，保持神秘，让大家呢都求着他？这是拜登的策略。而这个策略本身的话，对于特朗普来说就是他施展的空间。这个里边就有两个老头之间的默契了。所以看起来呢，这个自动签名的事儿是个非常小的事儿。说实话，如果按照常理来说的话，这就不称其为新闻，也不称其为问题。你说总统他又不是拿了一个新鲜的一个玩法，玩了一个新东西，让大家都不能理解，跟不上总统的思路，然后大家认为这个总统太潮了，有点倒行逆施，或者有点标新立异，对吧？让大家不能接受他的东西。你延续一个延续了几十年、将近100年的一个传统，然后用了一个自动签名的东西，把一些连篇累牍的这些不重要的文件代签了。这在任何一个体系里边都是很正常的事儿，稍微大点的公司它都是这样的，是吧？那个法人章还专门，你觉得那个法人章盖上去了以后，那法人真的所有的文件都看过吗？未必吧，对吧？那公司有的时候找领导签字，那领导真的知道这个文件里面到底写啥呢？公司尚且如此，何况一个管理3亿多人的美国呢？对不对？这些事儿的话，实际上都是鸡蛋里边挑骨头啊，拿着放大镜里边找辙。专门就是在这里边要找点事儿出来，做一个文章来构陷你的竞争对手，玩的是这一出。目标呢？目标是坑对方，而不是真的来追究一下这个东西到底可靠不可靠。只要有一个似是而非的说法就可以了。
而特朗普现在在玩的什么？特朗普现在在玩的是民粹政治。民粹政治最大的特点是什么？没有理性，对不对？特朗普只要说，他不是帽子上都已经印了吗？特朗普说的全部是对的嘛？他只要说这个东西值得怀疑，那他的铁杆的支持者就认为这个事情绝对是有问题的。那接下来就顺着大家引导大家，是吧？向大家为这些怀疑的材料，最后长出来一个阴谋的大树，这不是顺理成章的事儿吗？所以呢，这个游戏还可以一直玩，一直玩，一直玩。如果拜登回应的话，说不定就会疲于奔命，让整个的民主党呢都陷入到这个漩涡里边去，也未可知。所以这件事情看起来呢是一件芝麻大小的小事儿，但是能够在当今的美国政坛上炒出来，让大家都路人皆知，这就本身证明了美国的政坛的不正常啊，美国政坛的这种荒谬。而正是这种荒谬，才是特朗普大展拳脚的这个沙场。这才是特朗普最熟悉的战场，最熟悉的战场环境，请大家一定要通过这件事情看到这一点。那你说在特朗普擅长的主场里边玩这种主场的游戏，你觉得民主党人现在能够翻得了身吗？不能的。所以就静待花开，看着特朗普继续表演就可以了。看到特朗普表演好的时候，要给他竖个大拇哥，鼓励他继续的大干快上，好好的干啊，干得越好，干得越妙，美国就越辉煌，是吧？妈嘎就越厉害。当然了，这个是不是真的厉害？你看看经济数据嘛，对吧？这答案的话不言自明，好吧？今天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订阅、收看、分享。那如果你有高见，那么就谢谢大家。